11月23日，岳云鹏晒出把自己的脸 P 到杨过脸上的照片，写到定妆照，并发出疑问，不知道能不能拿到这个角色。网友看后纷纷调侃，那谁演姑姑呢？搭档是孙老师的话，你必行。多年来，岳云鹏和孙越一直是搭档，在社交圈两个人也是时常逗乐。对于提到孙越，大家也是兴趣十足，大家也是逗乐岳云鹏。如果小龙女是孙越，害怕小岳岳接不住。不过最为雷人的还要数网友说的，你适合演那只雕，估计岳云鹏看了都会笑掉大牙。其实说起草根明星，大家自然而然想到的便是王宝强，出身于农村，凭借一己之力成为了一线明星。而近几年出身农村的岳云鹏似乎口碑更胜于王宝强，他从一个十几岁闯荡江湖的毛头小子，如今已经成为德云社的台柱子。对此大家有什么想说的吗？